老编得救了。哎呀，我今天本来要睡公园的，都来这边占位置了，有没有？但是今天突然得到一管这个国安呢，国安感冒糖浆。就是国安基金要进场啦，太突然了。那今天台股也是大涨啊，真的也趁机减持了一些水位，压力减少了不少。好了，今天就要跟大家来聊一下国安基金，你该知道的234，也就是懒人包的意思哈。因为大家对国安基金进场听起来好像这好印象比较多嘛，那事实上是不是这样呢？就是今天跟各位分享一个重点。好，那首先第一点啊，国安基金到底是什么？简单来讲。维系股市的安定了嘛？金融市场有什么危机的时候，它就会出现的一个救星。所以呢，过去呢，我们看到国安基金啊，历次有7次的进场啊，这一次是第8次。那过去7次含这一次呢，其实股市从高档啊回档都超过多少？老边哦，超过20%啊，超过20%。哇塞！哦，所以我们可以说啊，这个是官方认证的相对低点，可以说是这样的意思。那国安基金的购买上限呢是5000亿，也蛮多的，也蛮多的，是5000亿的一个规模。然后第二呢，阿格力也整理的国安基金啊，在过去7次的进场，最后的结果是怎么样？那这边先跟大家讲啊，就是他宣布退场的时候，跟他真正把股票卖光的时候是2码子事。宣布退场意思是怎么样？我不护了，我不护了，但不代表说我已经把股票。就此时此刻要全卖，也不能马上全卖啊！你这样，你说要稳定的哦，宣泄卖压，对，你要在不影响大盘的情况下，慢慢那边嘛。在过去7次，老编，国安基金战绩6胜1败，哇，很猛哎，还6连胜中哎，真的是6连胜哎，所以大家为什么对国安基金有那么大的期待？是过去的胜率。确实来说是非常高，不过这边也要提醒大家一点是啊，我们刚刚讲到这个上限是5000亿，不过那个上限毕竟是上限嘛，就像我们买东西给老婆的时候，钱不要在乎，可是最后结账的时候还是会看一下，希望他不要花完啊。对，所以你可以看到，其实，在国安基金进场的时候，只有一次啊是超过1000亿的规模哦，其他都还好，大部分的情况下过半了，都是在500亿以下。所以呢，其实它的这个象征意义大于实质的意义。怎么说？今年外资啊，在台股已经累计卖超9000多亿的台币了。所以就算上限用光，你要跟外资对干也很难。但是为什么国安基金大家还那么期待呢？我想大家不要把重点放在它投入的规模，而是大家要了解它进场这个时间点啊，通常都是股市跌到什么10年线啊，这种很严重的位阶。不过这次确实是有比较。提早一点，不知道是不是选举的关系，这个我们就不得而知了。不过对于这个我们来说，不管你什么理由啦，进场就是给你一个赞，好不好？好，但是也要提醒大家一个风险哦。2000年，老编，国安基金投入542亿，最终亏了500亿。所以啊，股市也没有说温你啊。好，所以我们第三点就要给大家一个同整。第一啊，国安基金的进场，你可以把它视为一个好消息。但是绝对不是你作为唯一股市进出场的依据，因为这次的全球股市大跌是全球一个状况，并不是说台湾发生了一个国内什么政治事件啊，或是国内单一的经济事件导致大盘的下滑，所以现在国际的情势，美国升息有趋缓了吗？好像没有，没有，这次要打算又要升，说要升3码，市场预期要升3码。那通膨，大家预期，白宫都出来讲还是很高，已经打预防针哦，应该还是在8%以上哦。所以当这些外在的不利的因素并没有趋缓的情况下的时候，对于股市你可以有信心，但是你不要太过于的乐观。所以总结来说，老编，你听完我讲了，有没有比较没有那么想要积极了？是啊，我自己是觉得国安基金的进场，我们大家可以稍微有信心啊，毕竟这是官方认证的，相对低啊，相对低点。可是相对低点不代表是绝对低哦。好像2008年国安基金在9月进场，还是继续破，指数一路跌到12月。但是你能说国安基金不对吗？他也是觉得台股的本益比已经跌出价值了，已经跌出价值。不过外在环境就是那么烂嘛，所以呢，阿格力个人啊是认为说国安基金的进场，我还是觉得蛮开心的哈，因为账面的这个损益有恢复，但是呢，它不会成为我一个积极进场的理由。假设啊，老编突然这个盘打我们所有人逆转怎么办？啊，你晚一点进场，少赚而已嘛，只是少赚一点而已，还是赚啊。但是如果你贸然进场，又继续往下跌。那身上已经原本没什么钱，都来公园喝糖浆了，再继续跌下去，那不是就压力山大了？所以还是希望大家在股市里面保有戒心是一个比较好的方式哦。
审慎判断自行承担投资风险责任。